在的男生组、少男组、中男组、壮男组、长春男组、起因男组，没关系，很了不起，慢慢就行了。哦，了不起，所以慢慢就行了，安全到达，安全到五级好。哎呦，这个第一个70岁，老太太好像快，奶奶加油加油！每年都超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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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要不要行行的，不然你等一下穿终于终于过来一点点第一名，谢谢，加油，奶奶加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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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看起来很快的样子，哇，好看，哇塞嘞，哎，快快快，快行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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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假不怎么跑过就尴尬了，加速，进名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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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快，好快哦！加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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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油！要跑，要跑，要跑，要跑！哇，很厉害，很厉害，好的，好，第一跑道，有没有跑道？好，这里不能打，这里不能打，成绩组。我只是要轮他不要受伤，我看我不要他死。非常非常辛苦的工作，他们在做最详实最现场的这个工作，跟大家报道今天的所有成绩，我们要非常感谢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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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大会处再一次谢谢今天所有来参加比赛的选手们、小朋友们、长辈们，还有家长，大家在抱着这么热的天气能够来到今天。谢谢陈峰主委啊，这个过去整整半年不止的时间，从筹款一直到这个把今天所有大会，我们有早上这么多贵宾来到现场，做最好的、最精致、最精彩的演出，在他们领导之下，我们华语文化25周年四分之一的事业啊，真的是这样子一步一步走过来的。我们谢谢陈峰主委，谢谢。其实我们是100分可以叫上来的，对对对，OK， 好，谢谢，那跑去里面吧。